普里狮子会以及水秀狮子会为了关怀身心障碍团体的健康，邀请身障者以及家属到鲤鱼潭办理健走活动，让身障者在家属的陪同下走出户外欣赏湖光山色，并且结合卫生局以及环保局的宣导，让身心障碍者及家属过个快乐且有意义的一天。今天普里狮子会以及水秀国际狮子会今天合办的举办的一个很有意义的活动，就是关怀身心障碍团体的健康。今天我们办这个是健走哈，而且把他们带到户外来，在这个风光明媚的鲤鱼潭家哈底下哈，佚佗阿哥啊做一关哈，迄个环保的宣导啦，卫生的宣导啦哈。比方说，咱的疫情今麦嘛个真严重哈，今日报名哈超过300个人哈，所以整个这个鲤鱼潭就是今天就是很热闹。普里狮子会会长王文正表示，这次的活动非常具有意义，除了是让身障者有机会走出户外之外，也是要宣导卫生以及环保问题，希望借此让大家来重视，让环境变得更好。有意义的活动就是我们要让那个身障团体还有我们一般的民众健康普里向前行，做环保爱地球的活动。好，这是一个我想每天都要身体力行的一项活动。我们希望借由我们小小的火把它点燃之后，然后让我们的环境会更好，尤其是我们普里镇更需要把我们的爱地球的心态发扬到极致啊，不然的话我们普里镇将来要处理掉很多的生活上的垃圾，会让我们很麻烦的。县员蔡明轩感谢水秀狮子会以及普里狮子会办理这么有意义的活动，让身心障碍者有机会走出户外，感受鲤鱼潭之美。可以看到今天也来了很多我们的身心障碍的一个好朋友，大家一起来，其实就是要火就要动，也要感谢我们的水秀狮子会都举办这么有意义的活动，带我们的普里知名的我们鲤鱼潭大家一起聚在一起来一起来活动，也是希望活动可以圆满成功，大家一起来关心我们的身心障碍者，其实大家都一样，就是都是平等的，有活动我们就是一起参加。县员陈怡君感谢普里狮子会以及水秀狮子会办理关怀身障团体的活动，让他们到户外来感受自然风光，相信社福团体与地区的狮子会来合作也是最好的公益推动方式。那今天呢非常好的一个天气，那这些身心障碍朋友他们呢也都有很多的志工的陪伴之下，那就是走了我们这个湖区一圈。好，那我想呢整个我们的社福的团体呢跟我们这些地区性的狮子会来做一个结合，我想这是最好的一个推动的一个方式。副议长潘一圈肯定普里狮子会以及水秀狮子会关怀社会弱势，办理健走活动结合环境卫生宣导的用心，也希望透过他们的抛砖引玉，大家能够共同来关注弱势以及环保等相关议题，让社会更加美满。记者陈伟一普里镇采访报道。